家早上好，我是美婷，玫瑰大师领袖俱乐部成员，很开心哦，今天可以在这里跟大家见面。那我相信哦，在场的各位呢，来到这里就是要学习怎样在爱多美成功，怎样在爱多美赚钱，怎样在爱多美开启美好人生，对不对？那今天呢，美婷就会跟大家分享哦，自己在爱多美从零到自动型销售大师的经验。那首先呢，我们先来看看哈，就是两种收入哈，一种呢就是我写哈，你们看什么字来的？好，一种呢就是这个哈，这个叫什么收入？叫做被动收入，对不对？那大家想不想拥有被动收入？被动收入好不好？很好，对不对？因为呢，它是一个手停口不停的收入哈。但是呢，一般上哈，这样子那个被动收入哦，是不是每个人想要拥有就可以获得的呢？不见得，对不对？它一定要有一些条件才可以得到的。就比如说租金，你要有钱，你要先有钱买了房子，那么呢，你才可以每个月做等那个收租金哦。那又比如说你有才华，那么呢，就好像我的姐姐哈，她会做蛋糕，所以呢，她就录制了那个蛋糕教学的视频哦，所以她录一次就可以卖一世哦。所以的话，感觉上哦，这些有钱有才华的人才比较容易赚钱哦。那一般的人呢？一般的人怎样赚钱 ？OK， 对，打工。那打工的话是什么样的收入呢？就是劳动收入，对不对？那劳动收入呢，也就是手停口停的收入哈。那就好像美婷啊，我在之前呢，就是跟先生哦，就是我之前是做幼教老师，有十年的时间呢，就是跟我的先生哦，每天呢骑着摩托车来回新加坡。那你说我勤劳吗？我很勤劳的嘞。老板哦叫我做100分，我会做200分给老板哦。可是老板有可能给我200分的薪水吗？不可能，对不对？然后重点是，等我哈做了10年、20年、30年哦，我的那个工钱有可能从1000块变成10000块吗？也不可能，对不对？重点是，如果有一天我做到61岁我老的话哈，这样我没有能力做工了，我老板还会给我钱吗？不会给我钱哦。所以的话呢，所以的话我觉得呢，我就是那时候我就是在想哦，说好像感觉上哦，这个社会哦，就是很不公平，就是好像有钱有资源的人哦，可以越来越有钱，然后没有钱没有资源的人，好像一直停留在那个社会的阶段哦，不能够翻身哦。所以我常常啊就在祈祷啦，如果有一个事业，它可以不需要我们花很多钱，然后呢又不用看我们的年龄背景哦、经验，又或者是身材口才哦，只需要通过努力和时间就来赚取，该有多好！我想问现场的各位哦，世界上有这样的公司吗？在哪里？给自己一个掌声哦，知道有这样好的公司。OK， 好，那大家觉得爱多美是一家什么样的公司呢？直销。日常用品公司，韩国 online shopping mall。 但是呢，美婷哦觉得爱多美呢，它其实就是一家哦开启平凡人赚取被动收入的平台，也是改变三代人命运的生意哦。为什么这么说呢？爱多美呢，它卖的就是日常生活用品哦，而且是绝对品质、绝对价格，人人都消费得起哦。然后这样子的一个日常生活用品的话，它是不受行情影响的哦。我问大家，行情好的时候，爱多美的生意好不好？很好哈，为什么？因为呢，每个人行情好的时候也是要刷牙，对不对？然后呢，每个人都有钱买爱多美的牙刷。那行情不好的时候，爱多美的生意好不好？更好，为什么？因为呢，在行情不好的时候，原本买40多块牙刷的人，跑来买我们爱多美很好用的4.25块的牙刷。所以的话，在疫情期间呢，我们整个社会啊，都在充斥着好像失业啊、破产啊、减薪啊、找不到工作，对不对？但是爱多美在疫情期间呢，就创造了700多位的自动型销售大师，每个月拿到7000到10000块的收入。
重点是这些人呢，都是来自不同的社会阶层哦，有不同的背景，有的是家庭主妇，有的呢是小贩，有的是打工族，有的是破产人士哦。所以的话，大家觉得刚才我所说的那些人，就是能够拿到跟经理一样哦，就是7000块到10000块的收入，大家说爱多美棒不棒？那既然哦，我们大家哦，就是。有那个时间还有那个努力、哦、那么呢我们、哦、就是一定要找到一个对的平台、哦、就是来让我们、哦、可以更好的去把我们的努力和时间投入，对不对？所以的话呢，讲了这么多、哦、自动型销售大师呢，它其实就是我们在爱多美、哦、赚取那个被动收入的第一步、哦、那现在呢就要跟大家讲、哦、怎样成为爱多美的自动型销售大师。那如果要成为爱多美的自动型销售大师，我们先要知道、哦、怎样成为销售大师。在爱多美呢，每个月有两次的机会、哦、让我们合格这个销售大师、哦、第一个机会呢就是1到15号，第二个机会呢就是16号到月底、哦、那么呢只要在这两个周期之内、哦、OK， 你任何一个周期呢，只要你的那个个人身份呢就是 Special Agent， 也就是说呢你的分数、哦、你的个人分数达到700千，那你左边的组织呢创造一个250万的业绩，右边的组织创造一个250万的业绩哦，那么恭喜你，你就成为了我们爱多美的这个销售大师哦。那么呢，如果你在一个周期内完成这个销售大师的话，你可以获得多少佣金呢？就是8次的对碰哦，就是每次对碰如果是240块的话，你可以拿到1920哦。那么呢，你可以领到一次的花红哦，就是1600。那么加起来呢，就是3520块哦。那么如果你在第一个周期你合格，第二个周期你又合格的话，就是这个乘二，你就是可以拿到7000块到10000块的收入。7000块到10000块的收入好不好？很好，对不对？如果你第一个周期合格，第二个周期合格，你每个周期都合格的话，那么恭喜你哦，你就是我们爱多美的自动型销售大师。那现在讲到重点了哈，这样我们要怎样成为爱多美的自动型销售大师呢？250万的业绩是不是天文数字？是吗？可能对 Leader Club 来说不是，对不对？但是呢，其实这个250万的业绩对美婷来讲，以前我在开始做爱多美的时候，我就觉得这个250万的这个业绩哦，好像是一个天文数字，达不到这样子哦。但是后来呢，我们才发现说哈，哎，其实你只要在左边呢找50个爱用家庭。在右边找50个爱用家庭哦，那么呢，你就可以达到这个自动型销售大师哦。大家想不想知道怎样？就是为什么这个50个家庭可以达到这个业绩呢？想不想知道？想的话要掌声的吗 ？OK， 好。那么呢，OK， 我们看哈、哦，爱多美兰的黄牌产品是什么？是不是黑魔晶？那黑魔晶呢，一套哦，就是有200千分，对不对？OK， 爱用家庭呢会不会买黑魔晶来吃？肯定会，对不对？那爱多美的那个顶级保养品是什么 ？Absolute 哈、哦，这样 Absolute 一套几分呢？130千，对不对？可是呢，我们这边哈、哦，我们算100千就好哈、哦，所以加起来的话呢，就有300千的分数哈、哦。OK， 这样如果一个爱用家庭啊，一个月消费300千的那个分数，好像很夸张，对不对？但是如果我说他用三个月就是有6个塞哥嘛，这样3个月6个塞哥平均到来哦，就是一个塞哥呢消费50000分，有可能吗？绝对有可能哈、哦，因为呢爱多美哦有洗头的、洗脸的、洗身体的，还有洗衣、洗碗、吃的、喝的，对不对？所以的话，50个爱用家庭哦，乘以就是50000的 PV 哦 ，OK， 那么呢？就有250万的业绩了。所以爱多美的自动型销售大师的重点就是在于、哦、找出这50个爱用家庭、哦、OK， 那我们既然已经知道说怎样就是找出这个怎样要做到这个自动型销售大师了、哦、那我们现在就要知道他的那个方法、哦、
那其实爱多美将好的一个平台啦，它也不需要你的一些什么特别的才华，也不需要你什么经验，也不用看你的背景哦。但是为什么有些人做得到，有些人做不到？其实我觉得最大的原因就是在于那个目标与决心，就是我们有没有找到我们为什么要在爱多美成功的那个动力。所以呢，第一个我们来看，就是我们的目标与决心。OK， 好，那像美婷啦，其实我之前就是跟先生这样子来回新加坡做工啦，其实这样子赚新币的日子可以过吗？其实也是可以过的，可是为什么我要来看爱多美那是因为呢，我想要赚更多钱。为什么我要赚更多钱就是因为我想要给我的孩子更好的生活，更好的教育我永远会记得啦，有一次我的孩子他下课回到家里，然后呢，他就跟我讲说妈咪，某某学小提琴了。我就问他，周末你想学啊？他就跟我说，他就看着我的眼睛然后当时呢，他就转回头去，他说没有啊。然后其实我当时我的整个心很痛为什么？因为我的孩子他太懂事了，因为他很想学一个东西，但是呢，他因为知道我们的家里的经济就是不允许他再去学，所以的话呢，他就跟我讲他不要学。我想问现场的各位有没有在做妈妈的？有吗？有哈。如果你的孩子很想学，很想成长，很想进步，但是你没有能力给他，你的感受是什么？是不是会觉得这就是很难受？我当时真的是觉得自己是一个很没有用的妈妈，然后所以我告诉我自己我一定要赚更多的钱，我一定要给我孩子去学他想学的东西。所以每次我在做爱多美的过程当中呢，我遇到了挫折遇到拒绝或者是我做到很累的时候我都会打开我的那个小蓝书来看，然后呢，我就想起我的那个女儿的那个眼神，我就告诉我自己我一定要坚持下去。所以呢，我就会合起我的小蓝书擦干我的眼泪继续去做那个烘巴迪。所以大家今天你要在爱多美成功的话，你一定要找出你为什么要在爱多美成功的那个动力今天大家坐在这里是因为想要什么呢？是希望说通过爱多美赚取更多的钱，还是想要改善，还是想要让你的那个父母，还是想要让你的孩子过更好的生活，还是你想要还清你的卡债？所以你第一步你一定要找出你为什么要在爱多美成功的那个理由当你找到了这个理由，你的这个目标之后呢，你一定要给他一个期限。像我当时呢，我就希望我可以快点就是能够赚取一个稳定的收入，可以给我孩子去学他想学的东西。所以的话呢，当时我就给我自己一年的期限，要成为爱多美自动型销售大师。所以很感恩的是我在一年多之后呢，就成为了爱多美的自动型销售大师，也有能力去给我孩子学他想学的东西。OK。然后当我们呢，就是找出我们的动力之后呢，我们一定要做什么？开始行动了。那我们的行动的第一步就是什么？就是列名单那我想问大家就是会不会遇到伙伴就是在讲说，哎呀，没有人没有朋友这个很有钱他不要做爱多美了，会不会？肯定会，对不对？像我啦在就是就是我的伙伴常常也是跟我这样子说，其实我觉得啦，那个列名单的那个关键就是不要算命因为有钱人也是要刷牙的，对不对？今天如果你开一间咖啡的话，你的咖啡要开张的话，你会做什么？你会不会很兴奋，想要告诉全世界的人，哎，我的那个咖啡开张了，你快点过来，会不会？肯定会，对不对？那为什么今天我们开的是这样好的一间公司就是 Atomy Online Shopping Mall， 我们又没有想到说要去分享给谁呢？大家好，我们今天要想一想，我们在列名单的时候，我们就要想，为什么爱多美我们值得去推荐给我们的朋友我们介绍给我们的朋友的时候，我们会害到我们的朋友吗？你看如果今天我们把爱多美这个平台介绍给我们的朋友，我们的朋友成为消费者，我们会害到他吗？不会，对不对？因为如果他成为消费者的话，他怎样？他在爱多美可以省钱然后呢，他又可以买到很安全的产品，对不对？如果今天他成为了经营者，你介绍给你朋友，他成为经营者，你会害他浪费到钱吗？
会让他就是遭受什么损失吗？也是不会，对不对？反而他把他的时间和努力放在爱多美，他可以得到一个累积、倍增和永续的收入，是不是？那你看哦，我们在外面哦，就是买了一辈子的日常生活用品哦，我们都不可能哦赚取被动收入，更何况是翻转人生。但是在爱多美可以吗？可以。所以呢，我到现在哈、哦、还是很感恩我的妹妹哦，她在七年前呢把爱多美介绍给我。她没有看哦，美婷哦买不起直销产品，她也没有想美婷不会做直销哦，所以的话呢，她只想到哦美婷有刷牙，所以她就把爱多美介绍给我，才会有站在这里的美婷哦。所以呢，现在借大家的掌声哦，就是谢谢我的妹妹，她是我的贵人哦，来谢谢 ，OK。好，那哈、哦，其实啦，我们在列名单的时候，我们一定要想哈、哦，爱多美呢，它是一家、哦、帮人家省钱、变美、变健康、变有钱的 shopping mall。所以你现在闭上眼睛，你想一下，你希望谁变美、变有钱、变健康？有吗？啊，有的话哈、哦，你就是把他们哦，就是全部列出来在你的名单内哦，然后呢，把这个爱多美这样好的一个平台哦，分享给他们。那当我们列好了那个名单之后呢，就要来到了这个邀约与分享、哦、那我也是常常、哦、就是会有伙伴讲说、哦、约不到人啊，然后每次约就是不要来啊。那我觉得啦，其实呢，这个邀约的那个关键、哦、就是在于你邀约了多少人，然后呢邀约了几次哦。那好像我啦，因为在开始做爱多美的时候呢，其实我也不知道怎样，我也不会讲爱多美，也不知道说要怎样哦，可以更快的，就是把爱多美带给我身边的朋友哦。所以的话，我知道 Home Buddy 啊，一日研讨会啊，还有成功学院哦，都是可以给我去借力的地方哦。所以呢，我就会大量的去邀约我的伙伴，我的朋友们哦。那世界上有一个法则呢，就叫做三分之一法则。你约三个人的话呢，会有一个人讲他要顾孩子。一个人讲他要洗背哦，所以的话只有一个人呢他会答应你出席哦。所以的话今天如果你去一场 home party 的话，你希望五个人出席的话，你要邀约几个人？你要发出几个邀约？十五个，对不对？ OK， 因为有十个会有借口不要去，有五个他就会出席你的这个 home party 哦。所以的话邀约的关键就是在于那个量哦，你一定要大量邀约。那第二个呢，就是邀约了几次。那你们会不会、哦、就是邀约了朋友一次，朋友不要去，你就讲哦，就没有再邀约了，会这样吗？哦，我没有的哈，我都是会坚持邀约的哈。这里就我们哈常常就是会看到、哦，如果你现在在 Facebook 你看到一个广告，你不会只看到一次，因为专家哈、哦、有一个法则叫做七次法则，对不对？那个广告要出现在你的面前七次哦才会成交。那同样的哈，我们在邀约朋友的时候也是有这个法则的哈。所以的话呢，我在之前、啊、就是每次、哦、都会邀约我的那个老板，我在马来西亚有一个老板、哦、他教补习的，我就会呢就是跟他就是每次、哦、我就是去 home party 的时候我都会邀约他。为什么？因为我很怕、哦、他会错过爱多美这样好的一个机会。所以的话呢，我每次、哦、有 home party 的时候我就叫他去，那去他就每次就跟我讲，美婷我不要去，我老了我不会做爱多美的，我不要，你不要约我。然后可是呢每次、哦、他没有去，我一样我自己去。我去了之后呢，我会怎样？就会 update 他、哦、说昨晚发生什么事，在那个 home party 里面呢啊，谁谁谁来了 啊然后几勾力啊，几爆满，我每次都 update 他。所以这样日复一日年复一年、哦、终于有一天他答应我他要去那个 home party 了。结果他去到那个 home party 的时候、哦、他就看到了那个洗碗液的示范，被那个洗碗液的示范吸引了，所以他觉得说哎，他要做爱多美，所以呢他现在、哦、是我的钻石大师。所以这里我想跟大家表达的就是、哦、我们的那个就是一定要坚持到他出席为止。因为呢他在之后他跟我讲说、哦、他为什么那一次要出席那个 home party、哦、就是因为我邀约到他太多次了，邀约到他不好意思决定应酬我一次。所以因为他要应酬我而成为钻石大师，大家觉得 OK 吗？ OK 哈、哦、所以的话我们一定要坚持邀约、哦。
然后再来呢，很多人、哦、也是会说不懂得怎么样分享、哦、然后像我也是一个、很内向的人、啊、也不会说好像说一些美丽的话去叫人家来买东西的、哦、我绝对不是很好的销售员，但是我是一个很好的分享者。那在爱多美呢，其实、哦、我们要分享的话其实只有八个字而已、哦、就是认真使用真心分享、哦、因为现在这个社会啦是讲新的一个社会、哦、你跟人家虚情假意或者你很夸大其词的话，人家是会感受得到的。所以的话呢，只要你认真使用产品，那个产品对你产生什么样的效果，你去跟人家分享的话，人家也是 feel 得到的。那当他感受得到他有需要的话，他会不会买？肯定会买，对不对？ OK， 所以像现在、哦、我每次我的身上、哦、就是会有一个防蚊液，因为最近我用到那个防蚊液很好用、啊、然后因为我很容易吸引蚊子、啊、所以的话、哦、我那个防蚊液一涂在我的那个身上的时候，我就很感恩、哦、就是没有那个蚊子来叮我了。所以的话呢，我就怎样就带在身上，我逢人就问、哎、你会不会有很多蚊子叮啊？哎、你有没有 去爬山啊？就会把这个、防蚊液、哦、就是分享给我的朋友、哦、所以的话分享的关键就是在于一定要认真真使用，才有办法做到那个真心分享。然后再来呢，就来到我们的这个跟进与服务哈。好，那大家哈、哦、会不会面对一个情形啊？就是会很羡慕别人，好像很多经营者和爱用者，而自己没有，会不会？那大家知不知道、哦、其实、哦、我们的那个经营者和爱用者就是在我们的那个组织里面、哦、这里呢就跟大家分享我自己之前的一个、错误、哦、就是之前呢我就是一直忙着开发新人、啊、然后呢每次签到新人都会很高兴、哦、结果那个新人一直签了很多人在我的 shopping mall 里面，可是呢我的那个业绩又没有增长、哦，所以我就在想，哎，到底是怎么样？当自己再回去看自己的那个组织的时候啊，才发现说，哦，原来我一直忙着开发新人，但是又没有照顾好旧人哦，所以就新人进来，旧人又流失，导致我一直在那边轮回哦，所以一直在怎样原地踏步。后来呢，我就发现哦，其实我花很多时间做爱多美，但是呢，没有做好爱多美哦。所以的话、哦、大家可以、哦、就是看回自己的组织图、哦、为什么没有爱用者和经营者，是不是自己的组织图里面已经有很多红格，就是那些死掉的，或者呢完全没有买东西的，还是只是买一次东西就没有买的，还是呢已经曾经买很多东西现在完全没有买的，甚至你看那个名字你都不知道是谁。所以的话、哦、其实啦，我们的那个 shopping mall 的那个、就是要做好爱多美的那个关键、哦、就是在这个跟进与服务、哦。那其实爱用者怎么出来呢？爱用者他是从一个产品开始哦，他满意了之后呢，他才会延伸第二个产品、第三个产品、五个、十个，就是从第一个产品开始来的哈、哦。所以的话呢，就像我啦，因为我用那个产品用到好，所以的话我现在哦，就是延伸到很多爱多美的产品。现在呢，只要我有用到的爱多美有的，我都会买爱多美的哈、哦。所以当你用得多的话，你的那个、感受会不会有？肯定会有，对不对？所以的话当你有感受的时候，你就自然而然去分享。当你自然而然去分享的时候，你的就成为了那个经营者，对不对？所以的话呢，这里、哦、就跟大家分享啦，就是、一些贴士，就是怎样去做好这个跟进与服务、哦、像我在之前呢，就是完全没有去整理我的那个顾客名单、哦、所以的话呢，我就发现很多的那个、顾客流失。所以的话呢，我就整理了一个 Excel file， 那个 Excel file 里面呢，我就放了就把我的那个会员的那个资料都放在里面，而且呢，我还去记录，哎，他们曾经买过什么产品啊，然后为什么要就是为什么要进来爱多美啊？我上一次跟他 follow up 到哪里哦？因为我的记性不好，所以这个 Excel file 帮我很多。所以的话，我现在知道我的组织里面哦，谁是喜欢买、那个日常用品的，谁是喜欢买那个、就是护肤品的。所以每次有什么适当的那个 promotion 哦，我就会有很好的对象哦，可以去跟他们分享。然后再来呢，就是一四七法则、哦、一呢就是第一天，第一天的时候就是顾客拿到产品的那一天，我们就一定要、哦、确保顾客会使用那个产品哦。然后四的话呢，就是第四天哦。第四天的话，我们就要去问我们的顾客，哎，你用了那个产品吗？有什么样的那个反应哦？去关心他。那七呢，就是第七天哦。
第七天的话，最好呢是可以见一个面，或者邀约他来中心哦。然后呢，这个意思期呢就是一个循环哦。所以我们要陪伴我们的顾客陪到多久？就是7749天哦。要培养到我们的顾客哦习惯有我们哦。然后再来，我觉得另外一个也是很关键的，就是要让我们的顾客喜欢我们哦。今天如果你喜欢一个人的话，那你会不会相信他？然后他有什么问题的时候，你也想帮忙他，对不对？就好像哦，我有一个顾客啊，然后他很喜欢我的，然后呢，所以哦，我就跟他讲，哎，我哦，我这个月的那个目标就是要找10个爱用者，你有没有朋友介绍给我啊？那呢，他就哦就开始去想办法去介绍人给我。当他有人来介绍给我的时候，他就会很开心哦。所以的话呢，我们要让我们的顾客就是喜欢我们的时候哦，我们不要每次见面的时候哦只讲爱多美哦，我们要跟他建立关系，然后呢。就比如说他生日的时候啊，我们就可以跟怎样就跟他讲生日快乐哦。然后你甚至可以打电话，甚至是视频电话给他哦，不要只是一个电话一张生日卡而已哦。所以的话，如果你视频给他的话，他会不会对你更有印象？哎，美婷记得你的生日哦。然后再来呢，我们呢要成为一个爱多美专家哦。当我们的顾客有问题的时候呢，我们不要一问三不知哦，就是。如果你的顾客啦吼，他问你说，哎，他用了那个产品有那个青春痘哦，然后你怎样？你讲哦，不要紧，我问一下我的上线，这样你的顾客会有什么感受？就会觉得你很不专业，对不对？可是如果你能够及时给他回应的话，那他会不会觉得说，哇，我的这个上线哦，我的这个推荐人很好，他就会对你很信任，然后他会不会改天会不会转介绍人给你？肯定会，对不对？因为你能够解决他的那个问题啊。所以的话呢，我们一定哦，就是要让我们的那个顾客呢喜欢我们，然后我们要成为爱多美的专家哦。然后再来呢，就是我们的咨询与辅导哦。咨询与辅导 ，OK， 好。那 OK， 好，那我们就好。如果你有做爱多美的话，你一定会有很多问题的，对不对？啊，然后就是如果你没有做爱多美的话，你就可能因为你没有做，所以你没有问题哦。这样有时候呢，我们哦就是不敢问上线，是担心说上线哦就是很麻就是会怕麻烦到上线哦。其实呢，有问题的时候呢，我们不用哦怕的，一定要敢去问上线哦。因为呢，上线不怕你不会啊，就怕你不要学。这里呢，就跟大家分享我一个东马伙伴的例子哦。我一个东马伙伴呢，他就是在做爱多美的初期，就因为有做，所以他遇到了很多问题。所以的话呢，他每次一有问题的时候，他不是信息我的，他是打电话给我，他就会问，哎，美婷老师这个，然后美婷老师那个。所以的话，他就进步到很快。那我也发现他的一个优点哦，就是呢，他在他同一个问题他不会问两次的。所以的话呢，代表说什么？他很认真学习哦。所以的话，因为他很有认真学习，然后有很认真的那个记录，所以的话，我发现哦，他的组织里面也没有什么问题的，不会来吵到我们这个上线哦。为什么？因为他可以很好的去 handle 他的那个下线哦。那因为有他这样子的一个精神哦，所以的话呢，他的进步的速度也很快，所以呢，他现在也是星光大师领袖俱乐部哈。OK， 最后呢，就来到这个复制哦。那在爱多美呢，是一个互相成就的平台。你是别人的上线，也是别人的下线哦。你希望你的下线独立的话，那么呢，你自己哦，也要先成为那个独立的人哦。那很多人就讲，哎，我的下线呢、啊，没有去 ODS 啊，下线没有去成功学院，所以我就不要去。其实啦，大家都有看过《西游记》，对不对？那是不是唐三藏他先上路，才会遇到在中半途的时候才会遇到孙悟空、八戒还有沙僧，对不对？所以哈、哦，我们自己哈、哦、一定要先上路。我们希望有什么样的伙伴，自己就要成为那样的伙伴哦。所以我很喜欢一句话啦，等下我先写了这个最后一步是那个复制哈、哦。OK， 所以我很喜欢一句话，就是 Give what you want， 就是你想成为，你想得到什么，你就先付出什么哈。所以呢，我们在跟伙伴哦，就是互动的过程当中哈，我们也要以声音带动，声音的声哦，就是鼓励我们的伙伴，然后用身体陪同啊，陪伴他去做 home body， 去见伙伴哈。OK， 好，这里呢就做一个总结哈。其实我们在经营爱多美的路上啦，或许会有很多人不看好我们哦，但是我们要相信哦，有更多人希望我们变好，
所以为了我们爱的人，我们就一定要坚持在爱多美成功，因为呢在爱多美只需要成功一次，我们就可以幸福三世。好，那美婷的分享就到这里。那我希望啦，大家就可以通过爱多美就是实现自己的梦想翻转人生。谢谢大家。